翻洗干净的猪小肠剪成合适的长短，从中间对折，用筷子顶住小肠的中间部分，双手轮流撸，将小肠套出，抓住套出部分，取出筷子，将小肠套在另一半上，抓住连接的部分，用中指一顶，将双层小肠翻过来，再用筷子将剩余的部分推进去，再抓住小肠口，用中指一顶，再次将小肠翻过来，并用筷子将小肠全部推进去，并用牙签两头封口，冷水下入套好的小肠，水温升高后，用钢签在每根小肠上扎多个眼，防止鼓泡破皮。小肠完全穿透后，捞出入冷水中洗去浮沫。小肠冷透后，抽去牙签，切成段，装入炖锅中，再加入姜片、穿过水的排骨、去了皮的西红柿、花椒、白胡椒粒、盐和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煲30分钟。30分钟后，加入带皮的冬瓜块，继续煲30分钟。最后加入鸡精、白糖、葱花调味，美味即成。